大家平安啊！我是老船长，他是不戴口罩的猪脑袋啊。台北股市今天再创几十年来的历史新高。老船长，你怎么不说话呢？没有，我要让大家想一下嘛。股市一直在创历史新高。可是你却满手的股票在等解套，或者是怎么样？你没有大赚，那是不是很不可思议？其实也不是。我跟大家报告，股票市场吊诡之处在哪里？你看这个股市啊，它就这样一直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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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涨。我告诉你啊，就算涨到外太空啊。一堆散户还是赔钱，为了下来米啊，因为这个散户啊喜欢超短线，而超短线不是说不好哦，但往往都是追高杀低，追高杀低啊！不要说手续费，你这个价差这样赔下去啊，很多的散户朋友，台北股市今天再创30几年的历史新高，那怎么样？走向归零高之路，再去工作1、2、3、4、5、6年，够瞪哎！老船长，我的妈呀，都被你说中了。所以贪婪跟恐惧哦，如果你可以克服，股市的钱随便你拿啦，花不完啦。老船长这样讲是有道理啊，可是我们就是没有办法克服贪婪跟恐惧啊。你先不要急。你先克服一件事情，就是不要被大魔头把你当作猪脑袋在宰。这件事情你先克服，不然我节目一开始不就讲了吗？股市一再创历史新高，你为什么现在手上一堆套牢的股票？你一定是跟了大魔头嘛？我讲的对不对？那我平常在讲的时候，你们都不在意啊。当你的钱去刷存折，归零高的时候，你就有感受了。你不要以为股市很热哦，你现在到民间去找工作，你找不到的。老船长股市不是经济的橱窗吗？为什么会这样？很简单嘛，现在有疫情嘛，大家有钱人都来股市，在家没有事做，就来股票市场，把它当赌场嘛，随便的娱乐场随便的我不管了，反正就是。资金太多都进来了，因为美国一直印钞票，所以美国在对不起，明后2年要开始QE 要取消，要回收资金了。那这个消息之前传出来的时候，股市有回档，是给你买进的时候。因为有一种消息是你第一次听到的时候，你会害怕，哇，结果呢，短线的绝佳买点。但是呢，市场上就会有老师告诉你。叫你赶快逃命，有没有？你自己说有没有？就是在讲你的老师your teacher 胡说八道嘛，对不对？你现在在看他节目，他又怎么样？又看好了。台湾的投顾业就是这样干的，你知道吗？好，那你现在手上套牢这么多股票你现在在看我的节目，你看到我的侧标这样子写，请问你有没有任何一点怀疑之处啊？老船长没有啊。你上个礼拜跟大家讲说要把所有资金都压被动元件那我们觉得你是脑子有问题啊。但是我有一个但书跟前提，麻烦拜托全国现在正在有看我节目的观众朋友，我不管你是从电视或者是怎么样手机网络，你只要帮老船长作证一点就好了。我们上个礼拜所有会员所有资金全部压被动元件之前的那一档股票，它的名字叫做航海王长荣。我们2天所有会员所有资金只有一档股票全部重压长荣，2天赚了19%。所有的会员帮我作证，我说谎，每一个会员赔5亿8千万新台币。到此为止，全国没有任何分析师做得到。我退出投顾业。或许你的老师有带你买航运股，但是那是100%什么意思？
你参加他会员，他已经买了100档啊，其中1档啊，这一种都是假的，假的。假的啊，因为很重要，所以我讲3次，你们慢慢就会有感受。奇怪，这个台北股市就像老船长讲的一样啊，对不对？都已经涨到外太空了，创历史新高，一再创，怎么我的股票还一大堆？我的老师也不管我。好，那你只有参加股海老船长，你才会发现，你真的是所有资金只压一档，而且老船长节目上怎么讲，他就带会员怎么做。我另外再说啊，我节目内容说谎不实，我下19层地狱跟你们没关系哦，是我啊洗袜了海牛啊下19层地狱不得好死，请观世音菩萨作证。投顾啊，我做分析师做到这样也很可悲啊，但是没有办法，各位观众出来骗的太多了。我今天就请你去检视一下你的老师是不是大魔头嘛？那不然台北股市到底要涨到几点？你的所有的股票才会解套赚钱，你告诉我嘛？这个是28,565点，随便你讲了，神经病。你不用再期待，因为你跟的是大魔头，他从头到尾把你当猪脑袋，他不会在乎你赚不赚钱。老船长做分析师啊，我只在乎我的会员赚不赚钱，我从来也不管全市场在怎么看我。老船长，你神经病的！上个礼拜对不对啊？你们航运股2天赚19%，很厉害了，对不对？而且是你讲19%就真的19%，因为我们一次只有1档股票。我的扣讯所有不管是新参加什么参加，收到都是所有资金买进，没有任何其他股票，全市场只有我这么干了，对不对？那会员爽赚之后呢？我们出掉了，那现在航运股又在涨，那怎么样？我就说过2个字：恭喜，或是怎么讲？2个字祝福。老船长，你的态度一向是如此啊，因为我们有的时候也会去问导游一下，一问2天赚19%，也不错啊。那老船长，你们会不会再去买这个航海王？会啊，因为长荣7月2号开始解封嘛，他现在关禁闭嘛，7月2号开始解封以后，进出啊什么，你现在去买长荣，它很多限制，营业员会告诉你啊，一次只能买几张，还要现在是钱要先存在里面，太啰嗦了啦。我就等他7月2号解封之后，我们再怎么样择黄道吉日吉时进场，对不对？我们做长荣没有赔过钱的，前后长荣这样涨上来，我们也赚了3只多啊，也可以嘛哈。那老船长，你上个礼拜航海王宣布大赚完了之后，你说压被动元件我们就不认同了。因为小朋友都知道电子股不能玩只能玩航海王，只能够做钢铁人对嘛哈？那我说过，我强调是我不诈骗，我怎么做我就怎么跟大家报告。这样子，如果你不喜欢没关系，你可以看别台或者去参加大魔头，我没有意见。但是你记得不要挨啊！很多人参加投顾输了钱挨啊，骂老师怎样没品，你自己选的，人家有强迫你。不是啊，他节目上都用骗的怎样，天天大赚，永远大赚啊！对啦，天天大赚，永远大赚，你也信？那你自己不是猪脑袋，你是什么？也对，老船长。所以说，不要老是怪别人。你看成功的人很少怪别人，成功的人都检讨自己，很喜欢怪东怪西的人，那都失败的人Spider-Man 失败的人。OK， 好，那被动元件，我们上个礼拜所有会员、所有资金重压一档你先不要管哪一档啦，你先不要管。那我就从上个礼拜开始，对不对？我们航海王大赚出掉就出掉了嘛，我就没有像你的老师每天用表演的我们真正扎扎实实赚到一个地方OK， 会员赚到翻过来了，可以了。然后呢，我就开始分析预告，就像我侧标写的一样，被动元件。那我在讲的时候，没有人认同嘛，因为都是传产嘛，对不对？电子股是爷爷不疼，姥姥不爱，我有没有这样讲？老船长这一句我很有印象。对，那没有关系我在市场待那么久了，有很多的人他是好一时的，他不会好一世。大家明白意思吗？我曾经讲过龟兔赛跑的故事，我今天没有时间讲。那这个被动元件，我们上个礼拜重兵压下去之后呢，不管你什么时候来参加我的会员，我都告诉你全部资金买，全部资金买。这个底部我的会员拼命买，对不对？那今天被动元件喷出去了，用喷的，你知道吗？老船长为什么会这样子那现在就重点就来了注意想要做电子股的朋友，你们要听老船长一句话：电
电子股太多了，哇 ，DRAM 啊、PCB 啊、矽晶圆啊、半导体设备啊，我都讲不完了，对不对？但是我跟你们说不用，就一个族群叫做被动元件。老船长，你的确是这样讲的，因为我不诈骗嘛。其他老师讲什么就讲什么，你看节目都这样，我不是没有讲，我就叫你们赶快全部重压被动元件。我有没有讲？上礼拜啊，有观众有听我老船长的话，如果又把所有资金只买一档被动元件的话，那我叫你阿公了。什么意思？老船长，不可能的意思啊！散户没有那么高的智慧了。你跟他讲，他就算没有交会费，他不是我的会员，他看了节目他就照做，不可能。顶多老船长给你面子买2张了，那就这样。其实你们不用给我面子啊，因为呢，老船长家里面买了很多面子。好了，不好笑啊，冷笑话。好了，这个大家心情好一点嘛。虽然你跟的是大魔头，对不对？但是你现在在看小弟的节目，你也可能会翻身呢，对不对？只要你愿意离开大魔头啊。今年的1月1号我就一直劝你了啊。那现在重点来了啊。为什么老船长看好被动元件？对不对？这么多的电子类股，为什么我们独压，而且是全压？你要去思考这个问题啊。但是不要急，因为节目中间要休息一下，你不要走开。下半段我揭开这个答案的时候，你还有机会大赚哦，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今天被动元件开始喷出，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老大不见了？老大是谁？老大就是陈泰明担当的国巨嘛。对啊，老船长啊，国巨怎么今天没有交易？注意看，看到没有？为什么？每当上市柜公司有重大讯息要揭露的时候，可以怎么样？暂停交易。为什么？吃饱撑着是不是？有重大消息利多了，赶快标啊！因为怕有内线交易，大家懂意思吧？原来是这样子啊，怕影响到股价。那当然啦，也有坏的。通常我们这边都是好的。那也就是说，国巨要宣布重大的讯息是非常好的消息哦。对，所以即使今天老大国巨不在家没有交易，但是怎么样？其他的怎么样？小鬼可以说是群魔乱舞啊。那今天你去看报章、杂志、媒体、大老师、大财经台连线吹嘘国巨没有意义啊，因为他们的会员一张都没有买。如果有，是今天大涨去追涨停板的，这种是最可恶最恶劣的，非常恶质的分析师干的事情。下面你就参加这一种那你活该啊！不然我要讲什么？我安慰你不用了因为你长期看我的节目，我一直劝母汤离开大魔头，你就不信没关系。那国巨到底要宣布什么事情呢？大家可以拭目以待。我为什么当初叫大家
要把所有资金全部都怎么样，从航海王移到被动元件，是因为第一个位阶够低。那为什么好股票位阶会很低呢？今年让大家跌破眼镜，因为资金都在传产，电子股只剩30几%，所以才会出现这种很畸形的状况。我为什么讲畸形？就是居然好股票的位阶会在低期，会在这个低的基期。本来台股一再创历史新高啊，好的电子股应该喷翻天啊，这是以前的逻辑跟概念。今年刚好有这个机会，也让你有怎么样大赚的机会，而且赚到翻的机会哦。就是我跟你讲的，你要找那个没有杂音的，就是基本面非常好，而且是太好的，而且是怎么样，公司赚到翻过来的，有没有？我那时候坐在这边，我是不是把被动元件的老大国巨拿出来做怎么样教学做分析？我有没有？这几天每天你去看我节目，看有没有？没有，每一个观众先赔5亿8千万新台币。老船长不喜欢骗人呐、你的老师今天在讲国巨，你叫他讲啊，今天就没有开盘，讲什么讲啊？哦，抓到了，老船长，你内线交易，你知道国巨今天要暂停交易，你知道国巨要宣布重大利多，你一定内线，哈哈。那这样好不好？既然你要栽赃诬赖我也可以，你找到证据我去坐牢吗？你绝对找不到，因为我根本就没有嘛。我是认为，因为台北股市的资金都在传产，电子只有30几%，所以才会造成了这种畸形的状态，才有怎么样低档的绩优股可以买。你不要听很多投顾老师每次都在做广告、做节目说，哎，你来找我，都带你买低基期的，买绩优股，鬼扯淡了。以前电子股，现在大盘在历史新高，早就每个都涨到天上，还有低基期的，低基期的一定是烂货了。嘿，也对，老船长，所以你不要听那些投顾老师话术，没有用。是今年刚刚好有这样的一个机会。那我们不是说不做航海王啊，我们去问导游问了几次都是大赚啊。对不对？当然我们没有从头赚到尾，我也跟大家报告嘛，是不是？那难道我们就不做了吗？7月2号长荣就解封了，那你要操作航海王，你要跟着我做啊，因为全市场只有我带会员是所有资金只买一档长荣，2天赚19%的。你找第二位，我退出投顾业嘛，都在节目上表演，我们赚了1只、2只、3，赚几只啊？你去问他的会员，拿麦克风嘟过去，哎，请问一下你赚几只？虾米3只小猪啊！乱七八糟，就是这样子啊！我说我会员赚多少，我会员就赚多少。因为我的操作，我在节目上我不但敢公开，我还敢预告。当被动元件没有涨的时候，我是全国唯一一位预告，请你们所有资金都压的，只有我。还有第二位吗？好，那国巨它什么时候开盘不管，它开盘如果没有意外，就是涨停锁，你也买不到了。所以今天大家赶快去抢它的子公司啊！国巨集团的凯美涨停锁住了，对不对？那今天国巨老大不在家，对不对哈？那老二是谁？这一支啊，你应该认识吧？华新科啊，200几十块的股票可以这样子拉，你看到了没有？那这个距离你注意看哦，这个这个45度角多漂亮啊！今天喷出啊！这200多块的不是20几块的哦，法人后面都会进来啊。那你看它上次高点在这里啊，这个肉是不是很多啊？你是不是赚翻了？对不对？那你也可以去买这一种啊，2603啊这一种啊，对啊，只要你懂一个字怎么写，什么字？敢，那就是啊，你要怎么分析？它常常是涨停，要不然就跌停，你吓得要死啊！那现在关紧闭不好操作，我们就不去碰嘛。等它开封了之后，我们怎么样？被动元件大赚完毕之后，我们再跑去玩航海王也可以啊，对不对？至少我不会骗人嘛。我们会员怎么做，我完全报告。你的老师敢吗？你现在会费交给那个大魔头，对不对？那个大魔王每天这样子在节目上表演，你还没解套不可思议我们一路大赚过来，上次那个系统风险摘下来的钱全部赚回来，还倒赚了，这才是操作而且是真实的，不是我坐在这边表演我又要赔5亿8千万新台币，我又要被神明诅咒下19层地狱，我老船长命哪那么硬啊？没有，
我这样子跟大家报告，无非是希望你们要记得，还有一位老船长，我是坚持不骗的。那你要参加那种你被骗了，你也不要挨了，因为已经旁边有一个老船长跟你讲，你要小心他会怎么骗。我已经告诉你们他们所有的方法跟话术。像他开车听那个广播，每天在唬烂一大堆。这一只涨，他说他买，他国巨每次都说他买300多的。我跟你讲，我还买70块的，神经病，都用这种方式，你知道吗？一堆股票，这个也涨，那个涨，每一个都是买在怎么样？台北股市8000点的位置，就用这种方式骗人。这是最新的，你开车听广播最新的骗法，就是用这种骗法。你去参加看看，哪有那种点可以买啊？都鬼扯淡。好，那我给大家看这一张，因为今天是6月30号，我给你看一下就好，好不好？今天是最后一天了啊，因为明天是7月1号，7月1号也代表着第3季的开始。早起的鸟儿有虫吃嘛，那第3季是电子股的旺季嘛，所以传产涨好啊，电子股涨也好啊。为什么？我觉得很奇怪，有的人做电子就要骂传产，做传产就要骂电子，神经病！一起涨不是很好吗？传产涨我们都祝福，因为我们自己也会进去大赚啊，对不对？好，所以你要跟一个心术正的分析师。你听他讲话，你看那个连线一直在骂航运股的，说不要追，不要追。有一个有没有？下面被人家留言骂翻了，会员套了一缸子电子股，哇，平常一副大老师的样子，哇，不得了，点阅率都多少万，那都没有用的。他的会员都是他的冤亲债主，可能上一辈子欠他的，这一辈子来还的，对不对？那这个东西就等于是老船长你变相了，涨价50%，对啦。因为我觉得以后参加会期不需要1年那么久，半年就够了。我们2天长荣可以赚19%，你给你那么长的会期干什么？对不对？现在会费也要减半，没有会费维持一样哦。所以今天是6月30号啊，最后一天，我希望你赶快啊，不要明天再来打电话进来再挨哦，没必要嘛，我都讲在前面嘛。那你要不要来参加？我不在乎了，我跟你讲真的。我老船长做节目，我如果很在乎人家参加会员的话，我没有那么笨啊，我还事先讲被动元件，还所有会员所有资金只压一档。你觉得我有3张分析师证照，我的智商会比一般的老师低吗？对不对？我用骗的就好，等到被动元件大涨的时候再拿出来讲就好了。我前面干嘛预告？预告又还没涨。但是我觉得人做分析师做什么都好，上台总有下台时。你下台时那个身影要漂亮，上台每一个都意气风发，对不对啊？下台的呢，哇，被人家赶出去的很多嘛，你听得懂吧？所以人就是这样子，要留一点好名声给人家。你来找我股海老船长，我尽心尽力带你们赚钱。我喜欢一次就所有资金只压一档，这是我的习惯。因为鸡蛋不要放在同一个篮子，那是讲给巴菲特听，人家资金几千亿上兆在操作。你就50万，你还分几档啊？神经病，对不对？我帮你过滤，我帮你把关啊！电子股第3季会冲，所以你今天赶快来找老船长。你看我的节目，我都已经没有遮掩，没有黄贴纸，没有立可白，也没有遮起来。你有把所有资金都压被动元件吗？你没有，所以看知道都没有用，要做到，做到就是你一定要扎扎实实是我的会员。对不对？我请你怎么做，你才会怎么做，而且你会抱得安心。有老船长的扣讯在，我们所有会员1张都没有卖，明天又要继续大赚，好不好？那今天是6月30号，这个最后一天了哈，明天就没有，好，明天开始就是会期1年缩成半年，会费不变，好，我就要做投顾业的第一位分析师，希望你心动不如行动，智慧跟勇气，电话就在旁边。我知道今天瞬间电话会爆线，还有我所有的会员要续约的，赶快趁今天哦。7月份没有那么多的会期，我也没办法，现在开始拨打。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